生活中每个人都会有疲惫的时候，然而累了的感受并不是所有人都能理解的。这种疲倦可能来自工作上的压力，也可能来自人际关系中的纠葛，甚至仅仅是生活的琐碎让人无力。当我们说出我累了时，可能换来的只是轻描淡写的一句休息一下就好，但这句话并不能真正触及我们内心深处的情感。事实上，累了的时候，我们不必告诉任何人，因为别人无法完全体会你的感受。这不是自怨自艾，而是一种面对现实的选择。学会接纳自己的疲惫，让自己有一个喘息的空间，比寻求他人理解来得更有效。当你给自己一段安静的时间，或许能够更清晰地看待问题，找到前进的方向。生气了，抬头看看天空。生气是一种自然的情绪，但很多时候，愤怒往往会让我们失去理智。当心中充满委屈与不满时，不妨抬头看看天空。天空是那么辽阔，云朵无声的流动，仿佛在向我们展示，人生的所有纠结，最终都会如云烟般消散。抬头看天空是一种释放情绪的方式，也是一种内心的自我调节。当你将注意力从眼前的纠纷转向无垠的天际，心情自然会平静下来。天空的包容无限，它提醒我们，所有的委屈和怒火不过是人生路上的小插曲，无需太过放在心上。难过了，自己承受。难过的时候，我们往往会想寻求他人的安慰，但并不是每个人都能真正理解我们的悲伤。有些疼痛只能自己默默承受。那些深埋在心底的悲伤，或许是一段失去的感情，一次无法挽回的失误，又或者是一个不被理解的梦想。人生的痛苦终究需要我们自己去化解，别人的安慰只能是一时的慰藉，真正的解脱来自于内心的力量。难过的时候，不妨让自己静一静，给内心一个消化的空间。当你学会与自己的悲伤相处，它反而会成为你成长的养分。半生风雨半身寒，人生过半，回望来路，多少风雨伴随着寒意。那些年，我们跌跌撞撞，走过了无数个寒冷的日夜。有些梦想实现了，有些梦想却永远停留在半途中。但正是这些风雨和寒冷，塑造了我们今天的模样。一杯浊酒敬流年，这句话道出了对过往的敬意。无论过去是苦涩还是甘甜，都是我们生命的一部分。那些我们以为无法承受的苦难，最终成为我们坚韧的基石；那些让我们心生暖意的甜蜜，则成为我们回味无穷的回忆。学会与自己和解。人生路上，我们常常与自己较劲，为得不到的东西懊恼，为失去的机会悔恨。然而，学会与自己和解是一种难得的智慧。与自己和解，并不是逃避，而是接受现实，放下对过去的执念。当我们能够坦然面对自己的不足，看淡得失，人生便多了一份从容。与其纠结于已经发生的事情，不如将注意力放在当下，珍惜拥有的每一刻。正如那句话所说，人生要学会与自己和解，看淡得失，珍惜拥有。时间无情，但我们可以温柔以待。岁月不饶人，时间的流逝是我们无法抗拒的事实。然而，我们可以选择如何对待每一天。无论生活多么艰难，请用你喜欢的方式度过每一个日出日落。或许是一本书、一首歌、一次旅行，亦或是一顿美味的饭菜，这些看似平凡的小事，却能为生活注入无限的温暖。我们争不过岁月，但可以让每一天都充满意义。当你以自己的方式生活时，你便能感受到自由的喜悦。生命的长度无法改变，但我们可以决定它的宽度与深度。总结：人生如梦，梦醒之后，一切皆成空。然而，正因如此，我们更应该珍惜当下。累了，就给自己一个喘息的机会；生气了，就抬头看看天空；难过了，就让时间来治愈伤口。回首过往，半生酸甜，都是人生的财富。最重要的是，学会与自己和解，珍惜眼前的一切。时间无法停下脚步，但我们可以选择用温柔的心去拥抱生活的每一天。只要内心平静，人生的每一刻都值得我们好好珍惜与享受。